就是在这里看到的亲娘，她说她家就在这附近。环郎，环郎，亲娘，你怎么了？我们的孩子被人偷走了。何时的事？方才我跟孩子本来在院子里玩耍，我进屋想给孩子拿个拨浪鼓，我才回到院子里的时候，孩子就不见了。这可如何是好？我去寻过来。可是这满街都是人，我们也不知歹徒去哪儿，怎么找？跟着这流光，应该能寻到那银海的下落。这边，就是你，把孩子还过来！你给我走开！你让开！孩子！公子，不愧是祖宗。你这人怎么还偷人家孩子呢？你知不知道，在我们那儿偷孩子严重的是要判死刑的。你为何要抢这孩子？我要把这孩子带回府上，等严老爷回来便交给他。你是严府的人，交给严老爷之后呢？我不知道，老爷只叫我留意公子在外有没有留下孩子，有的话就抱回府中。我这才盯上的周青儿，其他的我都不知道。严老爷在哪里？他只说去隔壁城中办事，没人知道他在哪里。果然，这孩子身上也有火焰胎记，难道说严公子会生下带有火焰胎记的孩子，而严家又出于某种目的，就把孩子都抓起来带走？正因为这些孩子有极大的用处，严家才给严环娶那么多房妾室，逼他穿死。这操作怎么听起来这么……不就和八大宫的操作一样吗？为了供养灵火，先是逼祖宗的爸妈结合，后来又图谋祖宗的血脉。仙府之人真是无趣，来来去去都是一样的把戏，毫无新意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！多谢姑娘，多谢公子。那抢走我孩子的歹人是谁？是不是牙婆？是严家的人。严家的人，这是为何呀？我们也不知道。新娘，我上次问你关于火焰胎记的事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你女儿背上也有火焰胎记啊？你可知关于这火焰胎记的事？亲娘真的不知，亲娘也不是刻意要隐瞒的。之前我问过环郎他背后火焰胎记的事情，环郎却突然焦躁了起来，似乎这胎记是什么不祥之兆。谁知后来我生下的女儿背后也有同样的胎记，我知环郎不喜，所以上回姑娘来问时，我才假装不知。看来只有撬开严老爷的嘴，才能得知真相。师祖，你跟他说一下，女儿取名叫月清了。我，娘亲在。我为女儿取了名字，就叫月清，周月清。月清，寄情语名曰“清风送不归”，这是环郎曾写来赠我的诗句。想来，他心里多少还是挂念我的。月清，这是你父亲给你起的名字，你可喜欢？喜欢吗？师祖，所以这个严家人是跟你真的有什么亲缘关系吗？不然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？没错，我之前便隐约察觉到，这火焰胎记与凤山一族有关。出新城时，
我便用血脉感应找到了延缓。这500多年来，司马氏只与我一人，我并不知道这血脉之间还有感应之力，所以方才我也是用血脉感应之法找到了那个孩童。可是，这里为什么会有凤山一族的血脉？凤山一族向来推行纯净血脉繁衍，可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也难免有人不听从长辈的建议而出逃，与非同族之人留下后代。石千缕如此费尽心机地搜罗凤山血脉，是在下一盘大棋。公子，那我的贤哥，祖宗，给点反应啊！我会查明他们的下落的。多谢公子。谢过公子，多谢公子恢复我自由之身。公子定是知晓了我们的苦痛，这才放我们离开的。我将今日视作自己重生之日，特地梳洗一番，迎接这一刻。太好了，就是你这身粉色显得你有点黑。哪怕我捧个哏都会讲出真心话，完全不给我活路。你真无理，还轮不到你来评论我的穿着。抱歉，抱歉。师祖，你能不能赶紧把这镇燕之事给我解了？就算赤焰城的人法力低微，看不到我额前的法阵，但是我这样一直持续口出狂言下去，他们也会觉得奇怪的，说不定那点就把我群殴一顿，你知道吗？都说了是惩罚了，若有人愿代我之劳揍你一顿，也不失为一件妙事啊。你这什么小学鸡行为啊！看来你对我的词句很满意，竟夸我为小学鸡。小学鸡才不是什么夸赞，说的是你幼稚、无聊、无理取闹。廖廷琰，你快住嘴吧！既然如此，你不妨继续骂下去。不敢了，不敢了。这不是您想听真话的吗？您看您给我解了，我再多奉承的话，我都说给您听。哎，虚伪的奉承多无聊，我偏不爱听。奴婢见过公子。那，公子，奴婢能不能留下来？奴婢无依无靠，愿留在严府日夜侍奉公子。不必，我不习惯有人陪着我。你说对吗？我看你挺习惯的呀。昨天晚上不是抱着我睡觉吗？原来公子遣走我们，是因为这位姑娘。没错，我就只愿意留她一人陪我。开不开心？开心谈不上啊，倒是很惊心。这什么走向啊？剧本里没写啊。我看你是心花怒放吧，都开始胡言乱语了。姑娘，是这样的，我呢其实是一个水獭，他呢也不是真的严公子。他的意思是，我不愿再做这严家的公子了。我要按照我自己的想法活着。我明白，我明白。奴婢将会一生祝福公子和姑娘。看到没有？再不给我解开，小心遭到反噬，毁了你的千秋大计。我不知道什么千秋大计，我只知有人骂我为小学鸡。真言之事，再延期5日。你是不是在心里咒骂我呀？是。那就再加5日。你至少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也要将我困在这里。你在这里给我好好反省，不许再想与我分道扬镳之事。我会找到方法，尽快取得司马娇的信任，不会让我们的计划受阻。方法？你在赤焰城多日，根本就没有找到任何可以调动廖廷琰极寒之体的方法吧？
被我说中了，对吧？姐姐，你别再自欺欺人了。如今除了取廖廷爷的内丹，我们无路可走了。还有一条路，杀了司马娇。说得轻巧，司马娇是何人？你根本毫无胜算。总会等到机会的。姐姐，你可千万要分清孰轻孰重。师祖，我怎么突然变这么厉害了？你在替我教训他们吗？走吧，去哪儿啊？去死！啊？少公主，您还要在这白鹿崖附近游玩吗？最近各大宫都被师祖盯得紧，月公主再三交代，您要谨慎行事。也怪初悔不争气。此时若是伴在师祖身旁的人是他，一切都会方便很多。所以我才要想办法跟师祖偶遇。如果能够讨其欢心，也许就能够帮娘亲渡过难关。可是这金山的人中，只有那廖廷琰一人入了师祖法眼。你的意思是，我连那3灵根的废物都不如？少公主，饶命！少公主，不可随意出入法眼！不是我根本控制不了这个飞阁。奇怪，这飞阁怎么突然停了？有人来了，那是……师祖，拜见师祖。这飞阁不错呀，是个杀人的好地方。难道师祖要在这里杀了廖廷琰？能死在我这飞阁里，算你命好。师祖，弟子愿为您代劳，不要脏了师祖的手。你就是月之宫的？是，弟子乃月之宫公主之女。你来人家这做客，把主人赶出去会不会不好啊？八大宫和师室，从我司马氏夺走的，不止一座飞阁。啊！你把我一个人丢这儿啊？这不是我白天看到那飞阁吗？我直接入住5星级酒店了，这景色绝了！这是给我装窃听器了吗？怎么知道我想住这儿啊？
师祖，你们几大公主搞了这么大个阵仗，连一个魔域奸细都打不过，看来八大宫该易主了。师祖，你说这话的意思是？廖廷彦是魔域之人，这事你们难道不知情吗？那今日搞这么大的阵仗出来，又是为了谁？哦，我们也是刚刚才知道的，不知道师祖想如何处置廖廷彦呢？抽筋、扒皮、拆骨。我会先将他囚禁起来。这么好的福利待遇，要我在这住1个月，我都愿意。再以火炙烤肉体。再烤一会儿就能吃了。再把它扔进寒池里泡着。什么人间天堂？最后被野兽吞噬，再不见天日。不愧是5星级酒店啊，这么舒服啊！那廖廷彦的尸身呢？没有尸身。如此酷刑之下，定然是尸骨无存了。区区一个魔域奸细，能死在师祖手里，也算他死得其所。滚！滚！他又头疼了，看来真的是很疼。就是因为头太疼了，才会完全不在乎手上的伤。可能相比起来，手上伤口的疼并不算什么。廷彦，看在你侍奉得当的份上，我可以允你一个度假。还是你想要？蛇兄，你找我什么事啊？廷彦，给，这是入林让我给你带的信。你背着我先去见入林了。入林有说什么吗？他说，让我今天卯时跟他去看什么赤气净天，说是很壮观的美景。那我呢？入林有没有约我一起啊？好像没有哎，上面说让我一个人去。那现在天色看起来像6点，我是不是要出发了？蛇兄，你怎么了？廷彦，自从入林把我的蛇心还给我之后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常常会想念入林的气息。入林应该没有对你的蛇心做什么呀，他一直带在身上，顶多沾染他的香气。那我为何会化成人呢？我知道了，是你的心爱上了他的气息，所以化形成人。那廷彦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我怎么样才能让入林也爱上我啊？蛇兄，你刚化形成人，有所不知啊，人跟人之间的感情是需要慢慢培养的。不妨你拜入林为师，
这样你就可以像待在师祖身边一样，顺理成章地陪着他。可是我已经有师祖这一个师傅了，我还能怎么样拜入灵为师啊？师祖肯定不同意的。你跟他情同兄弟，这点小事他肯定不会不允的。我只是一条灵蛇，怎么可以和师祖以手足相论？放心吧，师祖呢，他只是不善于表达，你在他心里还是很重要的。我走了。师祖，廖廷烨出门了。是。出门做什么？师祖，廷烨让我来告诉您，他去找入林了。他倒是学会先斩后奏了。是谁传信给叶如灵的？是弟子。我要你办的事呢？回师祖的话，这袁彻看起来平日里也无欲无求的，应该没什么把柄。不过他膝下有一子叫袁商，不知道是不是他的软肋。还有何事？弟子有一事相求，我想，说。弟子想拜入灵为师，还希望师祖恩准。你已化为人形，这种小事日后自己拿主意，别再来烦我。师祖真是同意了，谢谢师祖。你想吃什么就吃吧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老板，您不是说咱们是去杀人吗？怎么带我来团建了？就是大家一起吃吃喝喝。你不是饿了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方才你咽口水的声音吵到我了。所以是因为我馋了，特意带我来吃东西的。谢谢老板。原来祖宗还有体贴细心的人设啊！看来他并不像表面看着那么吓人的嘛。赔钱，赔得起吗？还请息怒。你们这些小小门派，我好像听见我师傅的声音了。天之宫的花宴已经是3生有幸，竟还如此不长眼！放肆！我清谷天再怎么籍籍无名，我师父也是一派之主，怎容你这般侮辱？白珠，师傅，真的是你？师姐，廷烨徒儿，怎么着？还叫帮手是吧？啊？师傅师弟，这怎么回事？师姐，这天之宫的弟子醉酒，自己撞到师傅身上，弄洒了琼浆玉露，竟污蔑是师傅所为。谁醉酒了？啊？不就是瓶酒吗？我赔你，多少钱？这琼浆玉露值灵石100颗。我分去。满口胡言！你这小小混账弟子，耍我是吧？简直是找死！怎么回事啊？那人谁啊？好高的修为啊！老板，师祖，真的是师祖。我随师父迎慈藏道君出关时曾见过。弟子见过师祖。
天眼徒儿，还不快办！天眼徒儿，看你顺利出山，为师就放心了。之前见师祖灭了诸多弟子的命灯，为师担心你。如今整个仙府都传师祖对你宠信有加，此话可当真？没有没有，我跟师祖可没有那种风流韵事啊。那师祖为何如此厚待你，竟当众护着你？可能我能给师祖解闷儿。为师只怕你四体不勤，又天资愚钝，拙口笨腮的。师傅，你现在骂人可真够高级的。这万一要是真的触怒了师祖，被灭了命灯，不如还是找机会跟师祖请辞，回青谷天修炼吧。啊！师祖。师祖，廖廷彦是你派来我身边侍奉的弟子，我未曾开口，你便替我做主。师祖恕罪，弟子不敢。师祖啊，我师父他不是这个意思啊。还是你想要赏赐？弟子不敢受赏。说吧，你要什么赏赐？弟子恳请师祖，若是廷彦徒儿有侍奉不周之时，请您宽宏大量，饶他一命。师父，不允。倒是可以赏你们4条灵脉。啊，这么多！一口气赏了4条灵脉，不愧是一人得道，鸡犬升天。青谷天这个小小门派，以后怕是要赶上我们月之宫了。谢师祖赏赐。灵脉也并非越多越强便好，譬如白鹿崖的灵脉，不是你等有福销售的。白鹿崖的灵气滔天，不知师祖这话是何意？白鹿崖的灵脉，于司马氏族人是良药，对其他人来说是毒药。若他人用白鹿崖的灵脉修炼，修为越高越危险。公质合体，一旦运功，必死无疑。师傅，你放心，师祖才对我。这司马娇竟然真的看上了廖廷彦，只是他既不动手自杀，也不出卖我的身份，究竟在打什么算盘？老板，我虽然不会修炼，但最近身体有些变化，可能是因为吸收了白鹿崖灵气的原因。我会不会有事啊？应该会吧。会。那我会死吗？你离合体期还相隔甚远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我没有什么修炼天赋的，看来人才也是一件好事。回去。老板，您刚刚不是说我们是去杀人的吗？是啊，可你方才吃了那么多，若是见我杀人呕了出来，岂不是坏了我的兴致？这是在关心我吗？刚刚在花宴上也是，不仅关心我，还关心职工家属。我现在总算是看清楚啦，这祖宗是个妥妥的口嫌体正直，不应该叫司马娇，应该叫
司马交。你在笑什么？我在想，您对下属真的是关怀备至、体贴入微，我对您的感恩之心有。闭嘴。司马交竟说那灵脉堪比毒药。公主，您如今功成几许了？我昨日刚至合体。那您有运过功吗？幸好未曾。公主，有无可能司马交是故意恫吓我们的？他若知晓我们拿了白鹿崖的灵脉，暗自修炼，他为何不直接杀了我们？他出山之日血流成河，可是毫无顾忌。司马氏的血凝花，都需喝过凤山之血方可食用。白鹿崖的灵脉如此，也不足为奇。那公主，眼下我们应该如何应对啊？近来，宫中已有几名修为高的弟子步入炼虚，若此事为真，恐怕他们接下来也会有异样。我们是否需先提醒他们，近日先不要用灵脉修炼？不，先稳住其他弟子，莫要声张。若司马交所言为真，他们可为我做着马前卒。终于等到这一刻了。我已经忍着瞎眼的封印很久了。